最近家长问的最多的就是怎么区分寒咳、热咳。确实，如果孩子咳嗽，要使用中成药，不辩证寒热，那是会起反效果的，会越咳越厉害。但是孩子咳嗽看似稀松平常，实则大有文章。古人说名医不看咳，可见咳嗽更不是简简单单3-2句话就能说得清楚的。其中家长除了判断寒热咳，更重要的是要警惕孩子是否是儿童过敏性咳嗽，盲目止咳，越止越咳。日常只要孩子一咳嗽，家长十有八九就会炖雪梨、川贝、马蹄，让孩子润肺止咳。实际上这些都是偏寒凉的食物，如果孩子是热咳，那会有些作用；如果孩子是寒咳，那吃了之后孩子只会越治越咳了。孩子咳嗽的辩证用药和食疗，如何辨别寒咳、热咳？如果遇到孩子咳嗽，家长在家里怎么简单判断寒热呢？简单记住以下2句话：一、寒咳，痰少、痰外，全天咳。寒咳的孩子有痰却比较难咳出来，偶尔咳出来的痰是白色的，比较少泡沫。咳嗽的时间多在全天，早上醒来常有一串咳，停不下来。二、热咳，声响、痰黄，日间咳。热咳的孩子喉咙会干痛，咳出来的痰又黄又稠，多为阵发性拒咳，声音很响。咳嗽的时间多在早上，或常入睡前会一阵咳，甚至咳到难以入睡。临床上辨别咳嗽的寒热之时，实际上要复杂得多，但是家长用以上方法是可以简单判断孩子咳嗽的大概性质的。如果孩子咳嗽严重，一定要看医生。寒和热咳吃什么？如果孩子咳嗽不是很严重，家长可以比较明显辨别寒热，那么可以用以下一些对症咳嗽药，同时在饮食上配合食疗方，帮助孩子缓解和恢复。如果是寒咳，寒咳用药蛇胆陈皮叶，寒咳食疗陈皮粥食疗方见文末。如果是热咳，热咳用药贝利咳合剂，热咳食疗腐竹粥食疗方见文末。民间常用的偏方盐蒸橘子是治寒咳的，如果孩子是热咳，那就不会有什么效果。如果医生既开蛇胆陈皮叶又开贝利咳合剂，那就肯定是有问题的。临床上这种情况也是碰到过的。寒热夹杂怎么办？咳嗽实际上并不是只有寒热咳这么简单，医生都难判断准确，更何况家长。更多时候孩子的咳嗽是寒热虚实夹杂的，那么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如果分辨不清楚寒热，或者发现孩子是寒热夹杂的咳嗽，家长可以：一、选择西药止咳药，比如益痰净；二、选择寒温应用的中成药，比如小儿葫芦散、小儿止咳糖浆省中医制剂；三、辅助食疗皮蛋瘦肉粥食疗方见文末。大家通常有误解，觉得用中成药没有那么大副作用，对孩子没那么伤。实际上，对于孩子咳嗽，如果分不清寒热时，用西药止咳药会更有效安全。但是要慎用镇咳药，不得自行使用。最要警惕的是儿童过敏性咳嗽，非毒肺炎，意思就是说五脏六腑的问题都可以令孩子咳嗽，不仅仅是肺的问题。咳嗽除了寒热、热咳，还有风寒暑湿燥或各个原因。如果孩子只是普通咳嗽，并未比较前，家长只需合理应对，不需要太过担心。家长最需要警惕的、最棘手的，有可能导致比较严重后果的，是要看孩子是不是已经患上儿童过敏性咳嗽。怎么判断儿童过敏性咳嗽？如果孩子一咳就是几个星期，甚至几个月，断断续续，缠绵不愈，那家长就要警惕孩子是不是已经是过敏性体质。所以今天家长要记住的第3句话就是：儿童过敏性咳嗽，咳嗽超过4周，反反复复，有什么严重后果？过敏性咳嗽是以咳嗽为主要表现，与过敏相关的慢性疾病、过敏体质的孩子
往往会并发多种过敏性疾病，比如鼻炎、湿疹、咳嗽等等。如果是怎么办？过敏体质的孩子都是肺脾肾虚、阳气不足的。家长记得，只要是有慢性病的，比如过敏性疾病，像鼻炎、湿疹、食物过敏等等，这样的孩子都是比较体虚的，要重视温阳，护护孩子的阳气。过敏性咳嗽，中医称内伤咳嗽，大多以寒咳为主，用药就要忌苦寒的药物，尤其是抗生素这些攻防很猛的药物，更要少用或者不用，否则体质越来越差，过敏越来越严重。过敏体质的孩子，阳气不足的孩子，大多也是偏寒体质，所以日常饮食一定要少吃寒凉的东西，少喝凉茶，吃冷饮，少吃下火清热的药汤。对脾胃的呵护是非常关键的，脾阳充沛，孩子抵抗力才会好起来，才会有比较明显的改善。儿童过敏性咳嗽是个高发棘手，且许多家长不自知、不了解的疾病，也不是三言两语可以说得清楚的。建议家长都充分学习，谨防越做越错，越错越做。食疗方：陈皮粥，风寒咳嗽，大米50克，陈皮5克，共煮兰州食用，用于风寒咳嗽。腐竹粥，风热咳嗽，腐竹100克，大米50克，共煲成稀兰粥食用，用于风热咳嗽。皮蛋瘦肉粥，咳嗽，皮蛋1只，瘦肉100克，大米75克，陈皮2克，姜2到3片剁碎即可，共煲成稀兰粥食用，用于各种类型的咳嗽。关注我们，每天更新养生内容，文许刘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